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是一个上班 vlog。最近因为疫情宅在家里的你们，有没有想念上班的时光呢？其实我这个视频是暑期实习的时候拍的，时间稍稍有一点久远了，但是还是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日常，看看有没有和大家比较相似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Good morning， 我终于打到车了。然后今天呢，就是带大家，陪我过一天。然后我今天要去上班，终于打到了一辆专车，因为其他车根本就打不到。刚才打了一个车，今天晚上要跟很小的时候的一个朋友，很多年没见面了，吃饭。平时我都骑自行车回家的，那我今天打了车，要去浦西那边，还蛮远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第二天。昨天晚上因为临时要跟朋友吃饭嘛，所以后面就没有再拍了。这也不是我平时的上班日常，所以今天再拍第二天，希望能有更多的就是上班的这个镜头在里面。车已经到了。光线的问题。我们刚才吃了午饭，然后现在是午休时间。今天下午想吃点东西，我一定要吃点东西才能集中精力。然后买了一杯桃子、红果、雪梨汁，然后买了一盒芒果。接下来还有4个半小时。5点多，然后我看天气预报5点多要下雨。本来计划是想骑自行车回家的，因为比较快，然后又比地铁方便嘛。但是我感觉要下雨的样子，我要骑15分钟，我不知道15分钟之内会不会下雨，然后我有没有带雨伞。I don't know， 看天气是要马上下雨的样子。我想快一点，反正我今天要洗头啦，那被淋湿的就淋湿了吧，回家洗澡就是了。赶紧冲去找一个，自行车。哇，我好着急。我找到了一辆自行车，我走了好远好远才找到一辆美团的自行车。就骑在，今天人超级多，然后车都被骑光了。
看美团的自行车它就是比较新一点，那我现在要赶紧骑回家了。我刚刚把自行车停在那里了，还能在美团外卖上面点了一份鲍鱼饭，我还没有吃过，听说很好吃。我终于到家啦！我的外卖还没有到，然后我家里现在开始打麻将，所以我先去打会麻将。晚一点还要处理一些学校的事情，还有一些乱七八糟的。然后大概11:30睡觉，现在是6:30吧。对，然后有5个小时的自由。我房间超级热，没有开空调，因为我马上要出门了。爸，那不是你是谁呀、啊？有时候明白，有时候糊涂。对，有时候不糊涂。八零，要和我呀？这个，拜拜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给我点一个赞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多给我发留言和弹幕哦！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